眼前男人只是朝女人扔了一只臭鞋，他就被几名卫兵给当场抓住。为了惩罚他，卫兵打开列车的一处洞口，接着把男人的手臂伸出车外。只见车外寒风凛冽，大雪纷飞，只是短短几分钟的时间，男人的手臂就被冻成了冰棍，且没了任何知觉。然而惩罚并没有结束，这几十斤的大铁锤往手臂上一砸，冻僵的手臂就被碎成数节。而这就是45万人打出7.6分的科幻电影《雪国列车》。在未来的某一天，由于全球变暖导致冰川时代降临，不适合生存的环境让无数生命灭绝殆尽，只有少部分人借助科技得以生存了下来。其中就有这样一辆永动列车，它搭载数万乘客，在轨道上循环行驶了17个年头。然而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。可这个江湖也被分为3、6、9等，有钱的乘客居住在列车的前端，每天享受着各种高端的生活服务，小日子过得十分惬意；而没钱的乘客则是拥挤在脏乱差的列车尾部，每天吃的食物只有这黑乎乎的蛋白块。其中还有一部分人是维持列车运行的管理者，他们用武力掌握着实权，以保穷人可以安分守己地待在列车尾部。只是管理阶层肆意妄为，压根不把穷人的生命当成一回事。这天富人区需要一名会拉小提琴的人，老头带着妻子想要报名。卫兵先是看了看老头的手，于是同意老头前往富人区。可老头希望能带上老伴，因为他老伴演奏的水平甚至比他还要好。然而卫兵却是不同，他似乎只认定了老头一半，这让老头觉得其中一定有猫腻，于是转身放弃报名。然而这个举动却是激怒了卫兵，他用枪托狠狠地砸向老头的妻子。为了顾及老伴的安全，老头只得答应卫兵的要求。围观的穷人敢怒不敢言，因为这样的事情在穷人区时常会发生。这是过去没过多久，管理者又要出幺蛾子了。他们将小孩全都叫出来，并用尺子测量他们的身高。其中黑姐知道这一定不会是什么好事，于是把儿子藏于自己的裙摆之下，但还是被眼尖的胖妹给发现。黑姐不光遭到了卫兵的殴打，就连她儿子依旧是被卫兵给抓走，一同的还有卷毛男的儿子也被带走。卷毛男实在忍无可忍，他脱下鞋子砸向胖妹，这才有了开头铁锤碎手臂的一幕。管理层肆无忌惮地欺压穷人，这让穷人早就有了反抗之心。其中有2人十分有话语权，一个是老者白胡子，他见多识广，一直充当着出谋划策的角色；另一个是克里斯，他为人低调且有勇有谋。然而想要反抗并非是一朝一夕的事情。面对手持武器的卫兵，克里斯一直在盘算着一个计划，而这个计划谋划了几年之久，也让他成功向富人区打入了一名线人，并时不时会得到一些有用的情报。眼下的第一个情报是要前往监狱区救出一个名叫南宫秀明的韩国人，只是监狱车厢在穷人区的隔壁，要想前往那里需要解决2个难题，一是控制短暂开启的安全门，二是解决手持武器的卫兵。克里斯发现3道安全门会停留4秒，于是让人提前准备一些圆形的铁桶。只是刚行动没多久，卫兵就来到这里查人，眼看身后的铁桶就要被发现，克里斯不得不做出一个选择，要么是反抗的事情被发现，要么就是打响反抗的第一枪。在思虑片刻过后，克里斯选择了后者。只见他毅然地冲到卫兵的跟前，抓住卫兵的武器对着自己脑门。克里斯早就留意过女管家的一句话 Stop right there. Sit down. Put that useless gun down. Put it away. 加上几年前的一次反抗，早就让子弹消耗殆尽，所以他这才敢赌枪里没有子弹。而没有弹药的卫兵就像没了牙齿的猫，很快就被众人给控制。克里斯则是抓紧时间，他用推车来运送铁桶，以此来卡住短暂开启的大门，这才让身后众人一同来到了监狱区。眼看卫兵都被控制，但还有一名胖子仍在苦苦抵抗，这让精壮小伙格雷实在看不下去。只见他褪去上衣，并飞奔地朝着胖子这里袭来。没想到他的身手异常敏捷，躲过攻击并架在胖子身上，随后一刀让其没了任何战斗力。拿到牢门的钥匙，这才找到被关押的南宫秀明。他是一名安全系统专家，找到他就等同找到了开启大门的万能钥匙。只是他不想白白的干活，但凡开启一扇安全门，就要给他2颗名为克洛诺的毒品才行。为此，克里斯早就有所准备，拿到了想要的东西。南宫找到列车线路箱，数十根不同的电线，只有其中2根才能触发开启大门的指令。毕竟这都是南宫一手布置，很快就成功打开了第1道阻隔的安全门。只是眼前的车厢却是空无一人，众人四下打量着，因为绝大部分人还是头一次跨出了穷人区。这里虽然不算豪华，但比穷人区实在要好太多，加上还有透明的窗户，10几年没见过外面世界的人，此刻算是不虚此行了。只是外面的世界虽美，可依旧是冰天雪地，不适宜生存。回忆了曾经的美好之后，克里斯示意大家继续前行。他们随后打开第2道安全门，这里是食物加工的车厢，专门为穷人区制作黑乎乎的蛋白块。只是克里斯在看到其原材料时，他差点没把胃给吐出来，无数小强被切碎，这才有了黑乎乎的蛋白块。克里斯没有选择说出来，毕竟还有很多人需要他来填饱肚子。就在南宫继续开启第3道安全门时，只见这节车厢就不得了了，一群戴着面罩的大汉手持斧头，一看就知道不是啥好人。他们也不先动手，只是拿出一条新鲜的鱼饵，并用锋利的斧头剖开鱼腹。或许他们是想以此吓退克里斯等人的战意，然而克里斯岂能被这点困难吓到？二话不说就与这群大汉干了起来。
在一阵无情的厮杀之后，克里斯等人明显占据了上风，可一旁的女管家却是不以为然。他让剩余的大汉全都戴上夜视镜，因为列车即将要经过一个较长的隧道，在没有光线的环境下，克里斯等人就如同瞎子一般，只能在不停的乱砍乱劈，也因此死伤惨重。然而后方的老弱也没有闲着，他们点亮了火把，并快速的送到了交战区，这才扭转战局，并成功控制了这节车厢。对于投降的克里斯，并没有痛下杀手，而是交给了白胡子等后方人员看押。然而白胡子见死伤不少弟兄，有意让克里斯就此停手。现在控制了水源车厢，已经有了谈判的筹码。建议虽然是好意，但也是白胡子别有用意，这个在结尾处就会有体现。然而克里斯并不打算停手，他的目标是推开车头的引擎车厢，彻底控制这列奔跑的火车，随后带着俘虏的女管家继续前行。然而在接下来的前进中，众人也算是开了眼界，有的车厢专门种着各种水果蔬菜，有的还甚至做成了海洋馆，专门饲养可食用的海鲜鱼类。只要是陆地上常见的食物，在这里都有专门的车厢饲养。只是这么多琳琅满目的食材，可穷人区的人从来都没有吃过。在来到一间专为幼儿打造的车厢时，这里正在派发新年礼物，只是这个礼物却是不怀好意。没想到原本消耗殆尽的子弹，居然还有些许的库存。送礼物的光头趁机前往贫民区，先是释放了被关押的卫兵，接着还一枪解决了白胡子，这让克里斯不敢置信的愣在原地。还是黑姐将他打醒，不管如何都要一往无前的控制车头。卫兵解决车尾的麻烦，随即朝着克里斯追赶。由于每一道安全门都需要手动打开，这让卫兵很快就追了上来，并在一间桑拿车厢交起手来。黑姐本想从暗中偷袭，不料被卫兵队长给击杀。克里斯由于用光了弹药，随即展开拳脚厮杀。可不幸的是，他被队长给一脚踢晕。在队长补上一刀之际，一旁的格雷用手挡住致命攻击，而无情的利刃则是慢慢的扎进了他的心脏。最后还是躲在暗处的南宫出手，这才将卫兵队长给击杀。苏醒的克里斯见身边的人都已战死，这让他的内心十分煎熬。好不容易来到了车头，可南宫却不打算开启最后一道安全门。他拿出收集的克洛诺，这种东西虽然是毒品，但其实就是一种工业废料，而且易燃易爆，把它揉搓成一团就能产生巨大的爆炸。原来南宫10几年来都在观察外面的环境，他发现现在的积雪正在慢慢融化，外面的温度极有可能已经适合人类生存。然而就在他要炸门之际，许久未露面的胖妹却是走了出来，并开枪击倒了南宫，随后还把克里斯请到了车头的引擎箱，并见到了列车的制造者维尔福。然而维尔福却是抛出橄榄枝，想让克里斯来继承他的位置，随后还说出一个秘密，那就是白胡子其实是他的好友，他们就是要用暴乱来清理过剩的人口，这样才能保证剩余的人可以很好的生活下去。这也是白胡子之前为什么会暗示克里斯不要继续前行的原因，其实他也是不想看到有更多的人死去。克里斯得知真相之后，他的内心五味杂陈，可当他发现黑姐失踪已久的孩子时，他终于清醒了过来。这永动机的零件不能得到补充，维尔福这才找来身材较小的孩子手动操作。这种建立在他人生命上的生存方式，克里斯宁可死也不需要。随后狠狠地揍了维尔福一拳，接着他毅然地来到车厢外边，并点燃了贴在车厢上的引线。只是在临爆的一刻，他和受伤的南宫将黑姐的儿子以及南宫的女儿护在怀里。巨大的爆炸引起附近积雪的坍塌，永动列车也因此脱离轨道，侧翻在了雪山之中。当一切平静下来，只有南宫的女儿和黑姐的儿子还活着。他们试探性地走出列车，并来到了从未涉及过的外面世界。然而外面的温度并没有让他感到不适，这也证明他老爸的猜想一点也没错。万物凋零的冰川时代，在此刻已经画上了圆满的句号。